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晚就由后学来学习诵经导读。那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成静音哦。感恩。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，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身觉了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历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自大莫把捉。念性中随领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枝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步，常独行，达者同。游涅盘路。常独步，常独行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高人不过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力无应机，终不利。三身自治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已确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此生？何表无生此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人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将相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会参禅。自从认得桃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动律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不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禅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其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为法不有为同。法不同。物象住身相布相布施，施增天住福。相布施生天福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养箭射虚空。
势力尽，见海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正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珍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偶信借珠心地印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叠虎席，两姑闵金环闵丽丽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不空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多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来如病逆而投祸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般若风息金刚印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般若风息金刚念，非但空摧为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弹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。甘露龙象蹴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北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摄。诸佛法深入，诸佛法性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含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智非数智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立即知君不可见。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猛得。莫实说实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中，报道般若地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定宗旨，弥明佛事操心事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东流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有具浅不空空，20空门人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如镜上痕。尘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庄望意性即真。缄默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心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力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认宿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不谤无来正法轮。丹檀林无杂树，欲灭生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笑。若是往也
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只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得龙女顿成佛，非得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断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益。从来蹭蹭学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心邪，错之戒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界。直指为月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贪，并欲依王真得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身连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未说，身皆懵懂还疲达。只见犯众丈夫足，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沙半银沙，玻璃灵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迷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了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牙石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比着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末将见荡苍苍，未了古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咒真经，佛说弥勒咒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路顶山地。拈花印证三圣，堕在中原丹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兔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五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关紧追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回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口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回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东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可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节内取路径，念起真言归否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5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叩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哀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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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的，那后学学习到这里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线大德，谢谢大家一起护持，晚安，我们明天再见。很优秀的前线，晚安。
感恩感恩感感恩恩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组长晚安，再见了。贤贤们大家晚安，感恩哦，感恩。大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啊。领任晚安。江老师晚安了。连前贤晚安了。吴组长晚安了。洪领任晚安。经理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